我决定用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来让你习惯这个东西，你才不会说看到契约的条款你就吓得半死。好，来，你先要有这个观念哦。好，我先画一个框框，然后我跟你说3种条款是最容易考的。好，这是不负责猜测，好，不负责任的猜测。我说这3种最容易考，但是不代表其他的不会考。好，可是至少其他的真的几乎没看过。最容易考的是第一个是所谓的这个先写这个来。好，然后还有一个特约。好，然后最上面呢，这个为什么要空下来？是因为这用语上不同。我问你，这张保单它的承保范围为何？你通常都会跟我讲说，就保险事故嘛。所以我们在学保险法的时候，我们都一直讲保险事故，保险事故。可是，在实务的条款上面，它都不会称它叫保险事故，它都会写承保范围。好啊，但是其实呢，这个承保范围它的意思讲难听点，它也是所谓的保险事故啦。只是它习惯用语会告诉你它是一个承保范围。通常一个保单哦，它第2条、第3条之后就会讲到这个承保范围。然后这2个东西哦，是一张契约里面不一定会有的，有时候会有，有时候会没有。所以如果有出现哦，它就很容易变成考点。好，那我现在就要告诉你，什么叫做承保范围？来，这个图你应该看过吧？我应该有画过正方形，然后把所有保险事故，把所有可能会造成保险标的毁损灭失的风险都画在里面，对不对？我画过这个图。然后呢，这里就很多风险嘛，很多不一样区块的风险。好，什么火灾啦，什么地震啊，土石流啦，之类的。好，这些只要发生都会造成保险标的的毁损灭失，没有问题。那承保范围呢？他会这样写，他说保险标的物，他在承保范围里面这样写，保险标的物如因为怎么样火灾产生什么什么什么损害，本公司负赔偿责任，他会这样写。好，所以这时候我们特定出来第一件事情就是这个是他所列的承保范围，承保范围就出来了。火灾嘛，他只保火灾，他只要这句话一讲出去这一块以外的地方造成保险事故发生都怎么样？不用赔。好，这是第一个。好，再来看除外。除外条款就是说，好，那这火灾里面有一些火灾我不保我不是全部的火灾我都保。比方说，因为战争因为暴动所引起的火灾我不保。好，所以我就会用一个除外条款把这一块挖掉。这个叫除外。除外，然后被同色这一块呢，被含刮进来这些危险叫做除外，不包括。除外不包括的意思是，我只要不设立这一个除外条款，它就会被包括进去，这样 OK 吗？只要有一个除外条款，它才会不包括，这样了解意思吧？好，我没有这除外条款，红色的就会在橘色里面嘛，所以这叫除外不包括。好，大概是这样。然后还有一个叫特约条款，这个我们等一下讲。所以这张保险契约它真正的保障范围就是这一块，黄色的。所以为什么这个名词我用的这么犹豫，就是因为其实承保范围所讲的不一定是你的承保范围，这样了解一下所以其实真正比较精确的用语是保险事故啦，是保险事故。橘色的这一整块叫保险事故，我这张保单要承保的那个事故。好，然后呢，除外条款是我在这个保险事故里面有一部分我不想保的，
那是红色这个，黄色这个呢才是真正的什么承保范围。好，所以你不要被条款的用语骗了。你想啊，既然在承保范围之内，就一定要赔啊？没有，这个承保范围是假的，它也可以被除外条款把它挖洞挖掉。好，所以这个名词哦，我跟你说，这个名词是惯用名词，可是我觉得不好哦，它会造成你的误解。真正的承保范围应该是黄色的这一块，好，橘色叫保险事故，红色叫除外事故。好，有这样的概念以后呢，你以后你只要看到契约条款哦，考题里面考出来几乎一定都是保障范围，不然就是什么除外条款，一定这两个。为什么？他就跟你说，这张契约怎么说？好，我的承保范围为何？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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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讲一堆话。好，然后后来就发生一件事了，那请问要不要赔？所以他就会通常就会考你两件事，一个就是这个条款的规定哦，有效还是无效？它有没有显示公平？依保险法规定，它是一个有效的条款还是无效的条款？好，如果它有效的话，那这个事故哦发生的这件事情哦，跟它的文意有没有吻合？就考这两个层面的问题。好啊，后面会有一些例子，所以你现在先有个基本概念就好。那问你什么叫特约条款？先要告诉你，简单说就好，因为后面会讲很详细。所谓的特约条款哦，就是保险人在契约条款里面加了一个特约条款来课予要保人或被保险人特种义务。特种义务，那这个特种义务是什么意思呢？好，一个一个都要定义清楚，你才会知道我们在讲什么。这里的特种这两个字代表的就是保险法没有规定的啦，保险法没有规定的叫特种义务。比方说，依保险法58条规定，你现在可以不用翻，听我讲就好。比方保险法58条怎么说？保险事故发生的时候，要保人跟被保险要通知保险公司。好，这是保险法法定的义务。所以如果在契约条款里面讲，比方说，如果保险事故发生，要保人跟被保险必须要通知本公司，这是特约条款吗？这不是哦，因为它不是特种的，因为保险法里面就有规定了，这就不是特种。所以特种就是指在保险法以外，我特别课予你的什么两种义务，行为跟不行为。好，可以用行为的，也可以用不行为。我可以用积极的方式去定，也可以用消极的方式去定。好，比方说呢，我买一个火灾保险，好，然后保险就说，好，你的这个保险标的物里面呢，必须要有洒水系统，这个就是行为义务，这样没有问题吧？必须要有洒水系统。好，那另外呢，比方说你这个屋子哦，不能空屋达到10天，听得懂意思吗？就是说你一定要有人在里面啊，管理人也好，你住在里面也好，你不能空屋放在那边，好，不能超过一定期间，这就是所谓的怎样不行为，就你不能造成它是空屋的状态。好，所以它会有一些很多的态样。好，那你只要有看到只要有出现特种义务它就会是一个特约条款。好，那这样的特约条款呢，保险法有没有规定？有，你放在66条。我先跟你说，它66条定义是错的，是错的。可是我会先简单让你知道它是什么意思来，66条跟67条你要一起看。特约条款是指当事人于保险契约基本条款以外，承认履行特种义务之条款。然后呢，与保险契约有关之一切事项，不论过去、现在或未来，均得以特约条款定之。我先跟你说哪里错了，你就先拿铅笔画，你不要用立可白涂掉，不要立可白涂掉。我真的有上课说这边定错，我就看到有人在摇立可白，不要涂掉，你要知道它原本定的是什么。所以我建议你用铅笔画掉就好了，画个浅浅的，你知道这句话错了，这样就好了。来，你把那个过去、现在涂掉，过去跟现在涂掉，然后一切事项那个一切把它打叉，然后你把它改成重要，不是一切。好，为什么是这样呢？来，其实特约条款我们之前有讲。